走。本分局于昨日17时接获110报案，刘姓议员的服务处所玻璃疑遭枪击，经现场鉴定后是为空气枪击发的 BB 弹所致。同时并调阅天罗地网追踪涉案的车辆。那桃警团队于6小时之内立即侦破本案，并循线查获2名犯嫌及起获犯案的空气枪1把。目前前案讯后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。那警方在此呼吁，选举期间如果有任何不法的情事，必定追查到底，不容许恶势力向公权力挑战。